昨天钓一天，搞了一个空军，结果昨天晚上我在钓位上剪辑视频的时候，在10点半左右，给了我那么一口，搞了一个大潮吧，23斤左右。明天后天我看天气预报是要变天了，然后今天是最近一段时间的最高温度，明天会猛的降温下去。还有今天我进来的时候，水位已经淹到我胸膛了，所以说今天是最后一天的机会了，大哥们。然后昨天晚上发现了一个问题，我的钩确实有点小了，大哥们。所以说今天给它换了个140的9号大钩，这样重鱼击女更高一点。好，今天还是一如既往的选择了这只8.1米的卧底 GT Pro 轻量大物杆。我还以为鱼情这么暴躁呢，大哥们，下去就中了一个。你看一看，这玩意儿你都能吃进去，你是得多疯狂！走吧，不是我的目标鱼。哎，刚刚去吃了个午饭啊，大哥们。今天中午没有自己做，然后，哎，现在是干啥？先把衣服开始，衣服都先不穿了。现在咱们就，知道吧？30加的鱼，不要让我留下遗憾。现在12点53，1点钟，他们直接调到晚上7点钟去，看情况咋样。喂！哎！哎呀！终于收到了，让他给跑了。这一条能不能破30？应该是草鱼了，大哥们，草鱼无疑了，因为鲤鱼它会往前冲，草鱼就在边上，完了。终于完美了，今天要钓不到鱼，那才叫遗憾。这草鱼就那2下，但是这玩意儿没人抄的话，这玩意儿耐力真的还挺好。就这样溜，想把它溜翻白，妈溜1个小时都行。好，靠岸，靠岸。
别跑了，别跑了，大哥，别跑了！看一下大哥们，哎，我，12点正口，咱不能和他玩了，必须得先给他抱起来了。哇！先把鱼给捞起来。你别怕我嘛，我会很温柔的。先把鱼给它抱，昨天把抄网也搞出去了，等会儿嘛玩脱钩了，大哥。啊！给大哥们看一下，证明一下，这不是我挂的鱼啊，这是钓的鱼。今天总算是没空军啊，大哥们！今天感觉下午的炒鱼口还是比较可以的，吃完午饭上钓位，10来分钟就脱干了。这条鱼在1个来小时给的口，继续开干，看今天能不能完成我30斤的目标。大哥们，这炒鱼只要一进窝，肯定不是1、2个，它是一群一群的。咱们抓紧时间开干吧，看今天还能搞几个。悄然无踪影，爱情总让你渴望又感到烦恼，曾让你遍体鳞伤。又马上临近7点钟了，大哥们，今天还好搞了一条，每天就一条，但是每天也不止给一口。4天一共钓了4个鱼，但是最大的也就是23斤，没有达到我心中那条30斤的鱼，因为持续涨水啊，大哥们，所以说这个钓位也没法钓了，而且明天后天会长时间段的下雨，计划是15天的时间，只能缩水到4天了。我今天进来的时候，水位已经淹到我这里了，所以说这些东西今天我就没办法运出去，我在天黑之前把东西都收拾一下。然后我人先出去吧，等明天叫堂哥来用船帮我把东西给带出去。游钓全国第1站湖北省，咱们就结束了。接下来我将去到全国各地，去你们当地的野生水域，挑战你们当地的野生鱼情。兄弟们，拭目以待。